大家好，我是4点工具的 Brian， 很开心今天又能够在这频道上面跟大家分享一些工具上的一些小知识哦。那不知道大家过去有没有一些经验，就是说我今天要锁螺丝的时候，不知道要锁多大的扭力，然后即使是我知道多少扭力的时候，我却也不知道要买哪一支的扳手呢？那今天我们接下来有个新的一个产品的开箱，就能够为大家解除这个疑惑哦。那其实大家应该有这个经验，就是说，我在买扭力扳手的时候，都会在想，我今天到底要买多大支？我今天要上多少扭力？其实往往会遇到这个问题。其实这个问题基本上，不论是在你是做机械业的也好，你今天是做维修业的也好，或者是你在做一些运动器材的保养，像自行车，你可能都会遇到这些的问题哈。要解决扭力扳手，今天你要选择大小支这件事情呢，真的是要有一点专业的一个知识。这些我们都不知道的话，没关系，你就来跟我们4点工具来跟我们做联系哈。我可以上我们的粉丝页，或者是在等一下我们的影片上面的留言，你就跟我们留言，把你的问题提给我们，或者是打到我们的公司的电话来跟我们做询问哈。那今天我还是想要来跟大家来开箱一下，这是我们公司最新的商品啊。刚刚我看一下这个盒子，其实这个盒子很漂亮哈，那还有一个吊口。那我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扳手的一些规格哈。那这个扳手呢，它的总长呢就是只有15公分，非常的短。那现在不可以说是我们台湾最短的扳手就是这一支了。那在它的重量哈很轻，133公克。我跟你讲，这个东西连小朋友都可以拿来使用，非常非常的轻，甚至可能跟一般的螺丝起子来比的话，都比螺丝起子还要轻。再来，它这个是棘轮型的。你看到这里可以有一个1/4寸的那个六角孔，那这里面有磁铁，所以呢，你如果说有很多的起子头的话，不管你是六角形啦、梯形的啦，1至10指都可以把它放进去。那要拔的时候就是直接拔下来就好，很简单。那它是72尺的，那这边有左右拨片，所以你可以一样做正转逆转。但还是要跟你们讲一下哦，扭力扳手不是像棘轮扳手一样是拿来让你锁，不是拿来让你松东西的。扭力扳手最主要是让你开始上扭力的，所以基本上只有在最后一刻的时候才要上扭力哦哈。那再来看一下，我们这里有视窗，这里上面就会有我们的扭力刻度哈，那这有2到10，它这边的话就是2，那这边就是10哈。那中间有一条黄色的线，就是你可以看这条来决定你现在扭力值是多少。那怎么调整呢？那相信大家如果手上有扭力扳手的话，都一定知道。可以用从中间有中间式的，也有那种下拉式的哈。那我们是下拉式的，一样，它这里面有个弹簧哈，所以它是会自己弹回去的。锁到顶的时候，一个定位它就会弹回去哈，很简单。好，那我们怎么样去调整扭力呢？就是看着这个黄色的这个部分，然后呢拉出来，好去做一个旋转，好去旋转。那我们呢旋转的半圈呢就是0.5牛顿米，旋转1圈呢就是1牛顿米。最近就是这样的，一边旋转一边看这条黄色的刻度走到哪边。这一支呢，为什么它可以这么轻呢？好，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它打破了过去做扭力扳手的一个传统，就是以前的扭力扳手你就觉得它重原因是因为里面的结构啊，然后呢，最主要是那根铁管。那我们这里面像这个黑色这个部分，它这一部分的全部都是铝合金，连包含这样的一个尾盖，这个旋转这个部分也是铝合金。所以就是因为是铝合金，所以它的那个重量就可以变得非常非常的轻。大家可以看一下，其实就很轻。好，感受一下。好，那整支就是黑色的，好，看起来就是非常的一个专业，可以看一下。那现在我们要为大家示范一下，我们这支迷你型扭力扳手是如何操作的哈。开始之前呢，我想先跟大家做一下一个比较哈，这就是我们公司的另外一种口袋型工具卡里，这个在我们虾皮卖场还有我们这些都买得到哈。先为大家演示一下我们平时怎么上螺丝的哈。我们这边有一个模拟的一个状况，那这个也是捏6角螺丝哈。那平时我们在锁的时候呢，我们可能就是会这样子去转它，好，有棘轮，那我们就把它用一下棘轮，好，把它拉一拉，拉紧，好。那我们平时的作业就是这样子。其实很多老师傅啊，或者现在学徒其实都是这样做，然后把这个螺丝转，然后把它拉紧。好，那这样就好了。可是这个时候你都会发现到，就是说，到底上了多少扭力？不知道。也许对于别人来说，他觉得这不够紧，所以我可以再给它吹得更紧，那更紧。好，可是这样的情形下的时候，最后可能会让这个物件产生的就是一些损坏哈。那现在我们就是要用扭力扳手来操作一下。这些扭力扳手的话，操作的话就是说，今天我要设定好这里，好。设定到我要的一个扭力，透过旋转这个，好，旋转钮这边调整扭力，调整好了之后呢，我们把这个起子头插上去，
好，一样调整到好，调整好，然后呢就是一样，大家看一下，把这个壁纸插放好，然后就是去锁它，好，咖喱咖喱的声音哈，然后到这里开始有紧的时候，哒，然后大家再看一次哈，好，到了这里的时候就表示说我这一个螺丝我已经上紧了扭力了，让我来看一下我刚刚上多少，刚刚上了这里是4牛顿米哈，意思就是说我这一颗螺丝已经被我上了4牛顿米的力量，那这样子的话呢，今天小明、小白来锁都是一样，都是4牛顿米的哈。然后再为大家再演示一次哈，这里一个螺丝，把它锁一下，好，一样到这里有紧了，然后慢慢往后再锁，哎，大家看到这里会有个很明显的一个折断，好，那这表示呢你已经到了4牛顿米了哈。那这样子我这两颗螺丝它们的那个扭力就是会是相同，都是一样4牛顿米的。其实扭力扳手可以运用的领域非常的多哈。那其实我们都是很希望通过这样的这个影片，能够让更多的人了解到说，哎，我今天在锁附东西的时候呢，不是单单就是只有使用的是一般的螺丝起子啊，或者是卡里下去锁，而是真的就是能够很看重的就是说，我这个螺丝我到底要上多少扭力才能够把它锁好。最主要目的就是避免去把它锁到坏掉，或者是根本没有锁紧。东西只要一没有锁紧，就会产生松动，松动就会产生掉落哈。那其实对于整个物件或者是我们的人生的生命财产与安全，都会受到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哈。跟大家说明一下，为什么扭力扳手哈不能够拿来去松螺丝哈，而只能够拿来上螺丝。那先讲一下上螺丝哈。上螺丝的时候，基本上大家都很有经验，就是东西你越锁的时候会越锁越紧。那扭力扳手的出现呢，或是扭力工具，就是主要就是能够去避免你把这颗螺丝呢锁到爆掉，或者是锁到崩牙，好，因为会造成物件很大的一个损害。那今天如果你今天是要把它去解开的时候，它是呈现一个反向的一个力量哈。理论上来说，这个使用上面操作上面是不会有问题的。那其实这样是不好的。那如果锁得很紧的时候呢，你要解开的时候，你要用反向力量时，其实要很大。其实这个反向力量其实都是会让这个扳手里面的结构会产生就是一部分的这些形变，或者是造成一些毁损。所以当产生这些形变跟毁损的时候，其实对于你未来的扭力扳手精准度它的品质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而且扭力扳手它被设计起来的目的，就只有为了是要在锁附在最后一道的时候才要使用。正确的程序应该就是说，在前面你在螺丝在空转在巡牙的过程当中的时候，你应该是要拿的就是一般的棘轮工具去锁。等到是你开始碰触到了，开始感觉到有紧度的时候呢，这时候才要拿扭力扳手拿来锁最后一关了哈。所以扭力扳手最主要的目的，真的不是要让你拿来当做是一般的卡手，说我前面巡牙巡得很开心。当然现在可以这么做，但是我们也是不推荐你这样做的。所以我们4点工在这边再次跟大家提醒哦，扭力扳手呢是只有在你锁最后要破解的时候呢再拿来使用，千万不要把扭力扳手拿来去解开螺丝使用哦。跟我们4点工具买扳手的话，所有的扳手系列的话，我们都是会提供3+3的一个保护哈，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那另外就是我们的调校是终身免费的，这也请大家也放心哈。如果对迷你型扭力扳手有兴趣的，欢迎到我们4点工具的虾皮卖场，或者到我们的4点工具的脸书粉丝页，就来做我们下定的询问了哈。那同时，如果你喜欢我们这支影片的话呢，请你为我们的按赞、订阅，然后开启小铃铛，最后分享给周遭你需要的一个朋友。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